先问一个问题，你有没有遇到过下面这种情况？你在 Mac 上复制一段文本、一张截图、一个200兆的文件，然后你想把它发送到旁边的那台 Windows 电脑上，你会怎么做呢？是选择微信传输助手、网盘上传，还是中转，甚至是邮件转发？这以上的每一种方案都有发送和接收这两个动作。那今天我要介绍的这个工具呢，它可以让跨设备、跨网络剪贴板同步变得非常简单、非常丝滑，你甚至不会感知到它的存在。它叫 Uni Clipboard。一句话简单来讲，它就是想做到在一台设备上 Ctrl+C 进行复制，然后在另外一台电脑上直接 Ctrl+V 粘贴，不需要云账号，不需要自己部署服务器，端到端加密，并且开源免费。我们可以先看一段演示，看一看在 Windows 和 Mac 之间如何丝滑的同步文本、图片和文件的。是不是非常简单？复制和粘贴保持原本的语义，但是在这个基础上，它们多了同步的一个功能。那这个软件要如何安装和使用呢？首先，我们可以在官网 uniclipboard.app 中去下载各个平台的安装包，也可以在 GitHub 的开源仓库的 Release 界面中去下载到各个安装包。对于安装了 Brew 的 Mac 用户，可以使用这3个命令去快速的安装软件。安装完成之后，需要对多台设备进行配对。这里我有Mac 和 Windows 2台设备，这里我演示一下如何进行配对。首先我在 Mac 上打开了我们的软件，然后会让我们选择是创建新的还是说加入已有的。首次安装的第一台设备呢，我们就选择创建新的安全空间，并且输入一个加密口令。我们这里就为了演示方便，我们输入123，然后点击创造空间，这里就创建好了。然后我们需要切换到 Windows 端去加入到当前的加密空间中。这里为了方便演示，我使用 ToDesk 去连接到了另外一台 Windows 设备。可以看到这里我们要选择加入已有空间，这里会要求我们输入8位的邀请码。我们回到 Mac 端，在设备管理中点击邀请设备，这里就会生成8位的邀请码。我们在 Windows 端填写这8位邀请码，然后会继续要求我们输入刚才的加密口令123，点击加入。好，这个时候呢就完成了2台设备的配对。接下来的使用就非常的简单和无感，那我们正常的使用复制粘贴就好了。比如说我们在 Mac 端去复制一段文本，然后回到 Windows 端去直接粘贴，然后我们可以在 Mac 端去截一张图，然后进行粘贴，可以看到这个图片就粘贴好了。这里我点了2次，所以说粘贴了2次。然后我们去随便复制一个文件，比如复制这个 JPG 文件，复制。然后我们再打开访达，直接在这里粘贴，可以看到这里图片文件就已经过来了。可以看到我们的使用就非常的丝滑和流畅，仅需1次配对，
后续正常使用复制和粘贴就可以了。另外，不只是局域网同步，接下来我将演示将 Mac 从 WiFi 切换到手机热点，让两台设备不处于同一个局域网内，再进行一个文本同步的测试。首先，我需要先关闭这个 ToDesk。如果连接状态去切换网络的话，会非常的卡顿。然后将 WiFi 切换到手机热点，然后比如说我们复制这个，随便复制一个，然后我们在 Mac 端进行粘贴，可以看到这里已经粘贴过来了。然后网络呢，仍然是保持在这个热点。首先我们这里做了3层的穿透，两台设备会尝试直连，如果直连不通过，会尝试 NAT 穿透，还是失败的话，会走中继网络。中继网络就是通过第三方的服务器将数据转发到另外一台电脑上，但是中继呢也是只能看到密文的，它看不到我们的复制明文，因为在发送前这些内容已经被加密好了。我们这里和其他方案进行一个对比，微信输入法是支持跨设备同步的，但在 Mac 上呢，需要一直切到微信输入法。如果在 ABC 和微信输入法之间来回切换呢，它就会是有时灵，有时不灵。然后是小米、华为还有苹果的 iCloud， 它们都能用，但它们的前提都是需要所有的设备是处于同一个生态下才可以的。那还有就是其他的开源项目，比如说Sync Clipboard，它们也能进跨网络，但是得需要架设服务器，配置反向代理，顺手可能需要购买一个域名，那配置起来就比较麻烦。还有一个是 LocalSend 我自己也用的非常多，但是呢，它是一次性的文件快递，需要手动选点发送，然后对面点接收。那对比下来，我们的 Uni 呢，就只是装了2个客户端，然后输入了一个邀请码就完事儿了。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就是隐私，其他的一些开源项目，他们也是会做持久化的存储的，但是他们存储是直接明文存储在本地的。那对于 Uni 来说，本地存储不等于安全存储，也就是 Uni 会将所有的内容加密存储在本地，即便是历史搜索所使用的引擎也都是加密的。那还有去中继服务器也是只能看到密文，这是端到端加密的这个标准定义。还有就是所有的代码全部开源，你可以去 clone 下来自己 review， 也可以让 agent 去 review。那这就是我们的 Uni。如果你觉得这个项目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欢迎在 GitHub 给一个 star，这也是我能继续做下去的动力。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